哦，以后就是姐姐妹妹，哦，或者是妹妹哦，以后就不能喊弟弟了。哈哈。Hello，小伙伴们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花花看看。谭爷爷一回来就爆出了惊天大瓜，没想到荷叶竟然是女熊，以后不能叫瓜弟了，应该是瓜妹。荷叶个头比姐姐大一圈，性格又比较活泼，所以大家都认为她是男熊。但是现在3岁多了，荷叶的雄性特征不是很明显，经过基地里的专家鉴定，荷叶确实是一只女熊，可能只有咱们不知道。花花心里早就知道了，两只熊做到了只有姐妹才有的亲近。仔细想想，他们这一家子被认错也是有传承的。爸爸美兰也是太好看，一直认为是女熊，现在好了，改成男熊变女熊了，以后去基地了，一定记得要叫荷叶妹妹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喜欢的小伙伴可以点个关注，